手 KZ 谭定安惊喜加盟，与汪峰微博 Jess EJ、 张韶涵微博、李泉微博、华晨宇微博、张天、苏诗丁七位歌手同台竞技。当晚压轴登台的 KZ 谭定安带来一首阿黛尔的 Rolling in the Deep 完成竞演首秀，惊艳表现获观众好评，其中后半段的高能说唱语速之快更是燃爆了全场。竞演当晚 KZ 谭定安以电音开场，一首全新改编的 Rolling in the Deep 惊艳全场，歌曲后半段的 rap 唱速惊人，其强悍唱功让歌手后台也炸开了锅，节目播出后网上也对他掀起了热议，给跪了，这位小姐姐的唱功逆天了，这么瘦小的身体居然这么能唱，好奇她的肺活量到底是多少。然而让人意外的是，在台上拥有惊人唱速的 KZ 谭定安，从小听的却是邓丽君的甜蜜蜜，对周华健的朋友也很熟。此外他还透露，华语的流行音乐对他有很深的影响，自己早前也是歌手的忠实粉丝，去年我就是这个节目的观众，这个舞台呈现的表演真是太震撼了。因此今年节目组向他发出邀请时，他便毫不犹豫地接受挑战，这是我梦寐以求的舞台，我要抓住这次机会，这个机会不是人人都有的。值得一提的是， KZ 谭定安也十分热衷于华语电影，对李小龙、成龙、微博等中国功夫巨星同样如数家珍。